欢迎回到我的上海有家不住住酒店的系列日常，跟我在酒店在云生活几天吧。好的，其实也就最后一期了，因为住完这几天我就乖乖的溜回家了。我 check in 的时候，这个房间还没有好啊，然后我就收拾去见我的朋友了。我这2天虽然说是想给自己休息，但是经人也排得满等等的。我不知道为什么，感觉最近约我的人超级多，而且有很多都是那种很久不联系的朋友了。跟我这个朋友在 Blue Bottle 喝了点咖啡，畅快的聊了2个小时之后，我就回到酒店去开我的新房间盲盒了。结果没想到这个工作人员给我的这个房间跟我预定的完全不是一个东西。大家应该还记得我上次在香格里拉住的那个房间吧？你们可以回顾一下啊。这次呢，我其实选了一个升级的房型，整体是那种双面的大落地窗。结果进来以后完全不是这么一回事儿，我就又下楼跟他们说给我换成我要的房间。反正一顿周折吧，最后终于住到了我的这个房型。但是这次的楼层就比较低，我上一次是50多层，这次只有30几层，所以看上去呢，就视野稍微的逊色一些，但整体给人感觉还是蛮开阔的啊。而且它的这个卫生间也是有玻璃的，所以就会觉得非常通透。好的，简单的看一下今日份的穿搭，这个白色斜肩小卫衣就是前2天那个购物分享里的。放好行李之后呢，我就马上出发啊，去赴下一个约。今天晚上约了朋友吃这个肥仔温，我很久之前就各种路过这家店，但是一次也没吃过。但我朋友说，其实他们家算是个网红店，之前特别火，一般来吃饭的话都需要排队什么的。然后我这次一吃啊，我就感叹，天哪，为什么之前一次也没有来过呀？真的很好吃。其实我们没有怎么去涮这个锅，点了一些炒菜，巨好吃，强烈安利。好了，回酒店之后啊，就觉得这个妆还挺好看的，就臭美了一下。那就趁这个时候，我就跟你们聊一下为什么我出来住酒店呢？因为我这次过敏呢，看了很多次大白，但是大家都没有查出来到底是什么原因。直到其中一个大白就问我近期有没有搬家，我说我是2月份才搬的家呀，他就怀疑可能跟甲醛浓度过高有关系，但并不是代表这个甲醛是超标的啊。如果它是超标的话，你都不用这么久，1个月你就会有非常明显的反应了。而且后面呢，我也测了一下我家的这个浓度啊，确实没有超标，但是呢，也确实不算特别低，因为它毕竟是新房子嘛。那为什么我这个时候会有这个反应呢？第一，肯定是我的免疫力比较低，因为我在之前工作强度过高啊，导致我的身体状态就不太 OK。第二点呢，夏天会让这个甲醛浓度稍微变高一些。那如果你是正常人呢，就身体素质都没啥问题啊，你就不会有什么反应。但如果你像我现在这种比较脆皮状态，就会有一个比较显现的反应。当然这只是一个假设啊，但是大白呢也不太建议我做那个85项斑贴测试。他说这个季节怕热搞，你做起来会更难受更遭罪。当然了，其他的一些吃的喝的过敏原检测我还是做了的，都没有任何的异常，所以我用排除法就想着搬来酒店住一段时间，看看有没有啥变化吧。早安大家，我觉得我前面那一大段直算卦的这个解释，为了压缩在那个时间里听起来真的非常的拥挤。Anyways， 今儿是咱的休息日，所以疯狂的赖一下床吧。我大概起来的时候已经10点多钟了吧，简单的洗漱一下就得抓紧出门吃早餐啦。天呐，鼻子都肿成这么大，还有眼睛，卧蚕。然后我发现啊，我这个感冒变得如此之严重，我真的是屋漏偏逢连夜雨，这个过敏还没有完全好，我这个又是阳了又是感冒的，整个人就处在一个特别糟糕的状态下。但是即便这样呢，咱们还是认认真真收拾了一下，准备出门吃个好吃的。我觉得就是越到这个时候吧，你越不能放任自己特别糟糕，就还是得找一些反正愉悦自己的事情吧，不停的给自己正向的暗示啊，就告诉自己说，你快好了，因为心态真的特别重要。反正你都这样了，你心情不好，它只会加重你这个状态，对吧？今天早上呢来 Blue Bottle 吃个小早餐啊，我现在的状态也不太敢喝什么咖啡了，就点了一杯热茶，然后还有一个是这个什么柚子华夫奶酪饼，它这个华夫饼看着真的超级诱人，然后吃起来其实也挺香的，因为它是现烤的嘛，而且中间铺了一层这个奶酪，上面有新鲜的柚子，就非常 fresh。不过我真的觉得，如果它旁边放个枫糖酱或者蜂蜜啥的，你可以自行选择淋不淋上就更好了，因为它这个实在是太不甜了，就是基本上吃不太出来什么甜味儿。我现在这个状态真的是喉糖不离身，就几种喉糖翻来覆去的吃，对此时此刻的我来说特别有用。我现在呢要抓紧化一个美美的妆，因为今天中午呢我要和老妈一起吃饭，然后下午呢朋友邀请我去他家玩，所以还是要打扮得美美的。整体今日的 look 呢就主打一个清爽休闲挂，拉夫的这件针织小半袖我觉得就特别清爽，然后这条牛仔裤我还挺喜欢穿的，也是之前分享过的，那再背上一个小书包就非常的有活力。好的，现在就是我的午餐时间啦，这个也是嘉里中心里的一家，是个江浙菜系，他们家好像说之前特别火，现在可能是中午的原因吧，人没有很多。我们点了一个黄鱼年糕，这道菜真的很下饭，很好吃。吃完以后就跑去超市给我的朋友买点东西，我看到这一组桃子就很好看，看上去就非常适合送礼的样子，颜值很高，有没有？当然了，咱也不知道它这到底味道如何。顺便再买一盒小坚果，就准备出发去朋友家里。不过我还在这个超市啊买了一个小橙汁，因为我不是说每天要喝橙汁嘛，但上条视频很多朋友吐槽我，说你不要去喝这种东西，它都特别不健康不营养。其实我大部分喝的都是家里的，然后我家里的那个榨汁机呢，它是会保留非常多的果肉的，所以它是会留下很多的有意义的纤维啊，并不是只有汁水，只不过外面喝的确实是有一点纯糖水的那个感觉了。然后我老妈就把我护送到我朋友家之后就撤退了。
今天要见的朋友是我的大学同学，是个大美女。然后她现在呢已经结婚了，今天要参观他们夫妻俩的新家。然后一起呢还有一个我们大学同学，就我们4个人一起快乐度过这个小周末。不得不说，我身边的女性朋友都特别优秀，不是律师就是老师，就是自己创业做可牛的生意了。就感觉身边优秀的女孩子怎么这么多？当然她老公也是非常优秀的，因为今晚的晚餐全被她老公包圆了。不得不感叹一下啊，就家里有一个这么会做饭的老公还是很幸福的。而且她这个餐食吧是又健康又好吃，就每一道菜呢都能吃到这个食材本身的鲜美度，然后你又不会觉得像吃沙拉一样就特别的枯燥无聊。我们就在这种美好的氛围下吃吃喝喝度过了快乐的周六。回酒店之后呢，我用了一个 Liss 的面膜，因为我带的是个中样嘛，我就感觉它好像只能用1次，结果我挤啊挤啊挤，发现它这个量也太多了吧，最后我就挤得满脸都是。哇，我这个鼻音你们听，我觉得我这个感冒真的是服了，看上去就非常的憔悴，大眼袋子大泪沟子。今天就不去外面吃了。我跟你们讲啊，我这个过敏真的搞得我这个眼睛特别难受。你看我没事闲着就去揉它，真的对不起我可怜的小眼睛。等我好了以后，我马上就解决，给你搞点东西哈。我今天早上就简单在酒店吃点这个蛋挞。今天没有什么大的安排，主要是休息加一部分的工作对接，所以我整个人还是非常放松的。我现在要专门去涂这种针对我额头纹路的一些护肤品，因为我额头最近的状态不是很 OK， 但是我这个身体状态呢，我又搞不了什么狠活，我就只能靠护肤品给我强加一下码了。但我觉得在这种生命状态保持这个脸皮已经算是非常不错了，对不对？换好衣服之后呢，我和老妈出门要吃午餐了。我俩今天要去那个瑞欧百货吃一个泰式船面，这个是我去年去泰国玩的时候，我发现这个面很好吃，我还说在国内怎么吃不到呢？结果现在就有了。然后它是在一个那种类似大时代的美食广场里面的一家小摊位，你别说其他家人都挺少的，他家竟然还排个队啥的。我现在的状态也不敢喝什么冷饮，就给自己先搞了一壶热茶啊。但是呢，我还是点了一个泰式奶茶。我本人真的泰式奶茶狂热爱好者，我就浅的少喝一点还是没关系的啊。它这个面的味道还是不错的，但是呢，因为我现在不敢吃那种辣酸的，所以我就让它少加一点点辣椒，整体肯定是没有它最传统的那种感觉好吃。如果是我正常状态的话，应该会再单独加一点什么辣椒圈之类的，应该非常过瘾。吃饱之后呢，就去浅的逛个街。这个呢，就是我购物分享已经给你们展示了，就这个 K-Swiss 的网球服。其实我上次来住酒店的时候就想买了，但是当时比较匆忙，就没有逛上。我觉得他们家的款式还算是比较时髦的，而且它的网球鞋也还不错，有机会可以考虑入一双他们家的球鞋什么的。接着是无聊的2个小时工作时间，就不给大家分享了。然后我回到酒店，浅的休息一会儿，躺了一下。不知不觉呢，就又到了晚餐的时间啊！我觉得这一天过得真的好快啊！晚上去涮了一个特好吃的羊肉火锅。然后没想到这家店竟然还配备歌舞表演，我的妈呀，现在都这么卷了吗？不过还好时间没有很久，要不然真的有一点子笑场了。他家虽然是涮羊肉为主啊，但是我点了一个什么和牛，哇，那个肉巨香。还有就是他们家这个羊肉串怎么能这么好吃？这家应该是那种纯蒙古的涮火锅啊，这个店我真的强烈安利你。哦，对了，他们家什么蒙古奶茶、小酸奶呀都很好吃。其实还想吃那个包子，但是真的吃不进去了。在外面看这个香格里拉的入住率好像还挺高的。好啦，今晚就是在酒店的最后一晚了。住完这一天，我就决定不管咋样我都回家住了，因为我这个阳实在是太严重了，就是我每天晚上都会咳醒。我觉得还是在家方便一点，想喝热水啊干嘛的都非常的灵活。by the way，我这次出来特意戴了这个大头盔，这一波生病啊，对我这个头发也是一个巨大的打击。早啊，朋友们！我起床的时候已经10点多钟了，实在太晚了，我就随便叫一个早餐到房间里了。这套要比上次日式那套好吃很多，而且给我放了保温箱，拿出来的时候还热乎乎的。好的，在我退房之前，请允许我拍一下这套非常高大上，加在一起都快小1个 W 的护肤品吧。哇，这一组真的特别牛！我之后的视频会给你们讲到它。收拾就退房啦。这个为期几天的酒店之旅倒是蛮神奇的，不知道下次在上海住酒店会选到哪一家呢？那我们就下期再见，拜拜。